明月皎洁，亲情如梦，又逢中秋，那皎洁的月光如同一面明镜，轻轻地抚慰着家乡的每一寸土地。这是一个让人陶醉的时刻，也是一个感恩与团聚的盛典。家的温暖充满了每一个角落，那一桌桌饕餮的佳肴，香气四溢，犹如是大地的馈赠，犹如是亲人的真心，温暖而美好。高悬的月亮，皎洁无瑕，如同远方亲人的目光，温柔地注视着我们，让思念不再孤单。在这美妙的夜晚，我们不单单感激丰收，更加珍视这份团聚的美好。那些忙碌的日子里，我们或许会忽略许多珍贵的瞬间，然而在这一刻，所有的遗憾都烟消云散，所有的不如意都变得微不足道。品尝着月饼的香甜，分享着生活的酸甜苦辣，我们共同感受着这份浓浓的亲情，家人间的笑声此刻分外珍贵。彼此的关怀和温暖让人感到幸福，沁人心扉。或许在这时刻，我们会想起那些远在他乡的亲人，他们也许正与我们一样，仰望着同一轮明亮的月亮，心中满怀着对我们的思念，默默祈愿着我们的平安幸福。中秋节是心心相印的时刻，是感恩与团聚的时刻，让我们倍加珍惜这份温暖，让我们铭记这份感恩，让我们永远怀念这个美好的中秋夜。月圆人团圆，情满中秋，愿幸福永远伴随着我们，共度美好时光。